开始变暗了，我们该回家了。而且这里离危险森林很近，万一遇到可怕的森林怪物怎么办？哎呦，妈妈，拜托啦！也许没有什么森林怪物啊。对呀，就算有怪物，也不一定这么倒霉被你们遇到吧？啊，不然这样，我请老板陪我玩，这样妈妈就可以放心了吧？那只能再玩一下下哦。老板，我们来玩躲猫猫。没问题，我们两个一起躲，让你妈妈来找我们怎么样啊？好啊，妈妈，你要当鬼来找我们哦！快，我们去找地方躲起来。哎呦，躲这边一定很容易就被找到，不然我们躲到森林里面去怎么样啊？好啊，快点快点！好的，拜拜。当当，他刚刚好像是说要跟我玩躲猫猫，请问你们有看到当当往哪里走吗？这边吗？天哪，那是往危险森林的方向耶！我一定要在天黑前找到当当才行。那个老板好奇怪哦，跑着跑着就不见了。现在怎么办？我该走哪一条路才能回到园游会啊？唉，早知道就不要玩什么躲猫猫了嘛。是谁在说要躲我？老虎！我才不是老虎嘞，我是猫啦。你看起来就是老虎啊。没礼貌，我只是长得比较大只而已。我可是帅气又优雅，庞大又亲密，走到哪里都是万人迷。锐利的眼神，聪明的脑袋，坚毅办案我最喜。如果你有困难，只要大声呼喊，这个太就是猫咪，随时都来帮助你。哎，我是猫咪，我是猫咪，嘿呀猫咪。锐利的眼神，聪明的脑袋，坚毅办案他最喜。如果你有困难，只要大声呼喊，这个太就是猫咪，随时都来帮助你。我是猫咪，我是猫咪，这个猫咪。我是猫咪，我是猫咪，这个猫咪。原来你是泰格，我叫当当。当当，你一个人在这里做什么啊？我跟着园游会老板玩躲猫猫，结果他不见了。我正在想办法找到回家的路。哇，泰格，你身上的这个是什么啊？这是我们家神奇装备之一的竹枝盾，只要用它一打，就可以弹开敌人的攻击，也可以让坏人看不到我们。怎么可能？又不是童话故事。当当，当当，你在哪里？当当，终于找到你了。天要黑了，快点跟我回家。我妈妈来了。等一下，这不是你妈妈！嘿，哎，啊！可恶的老虎，竟然坏了我的好事！既然这样，那我就抢先一步变成当当，去骗他妈妈，把他抓起来。你怎么知道她不是我妈妈？因为她的身上有千奇百怪的味道，千奇百怪是什么？就是你们常说的森林怪物啊。森林怪物！原来危险森林里面真的有怪物。我以为大人都是骗人的，只是为了不让我们跑进来玩。你的爸爸妈妈怎么会骗你？他们可是世界上最爱你的人呢。啊，糟了！你妈妈现在很危险。什么危险？她现在可能会假扮成你的样子，然后抓走你妈妈。那怎么办？
放心，我陪你一起去救他。泰哥，谢谢你。不客气，我们快走。这，哎。 大家好，我是早餐、午餐、晚餐、宵夜的好朋友，爱倒令的油条悠悠。今天呢，要带大家来一个神秘的地方，来看看这个。我的绝招！这里就是传说中的黑森林。哎，黑皮尼斯，你干嘛一直干扰我拍片啊？什么？干扰你拍片？来，我看看。爱岛拎的油条悠悠，订阅人数2，拜托，只有2个人订阅你，是你爸还是你妈？还我啦！什么我爸我妈，他们根本不懂我想做的这个事业有多好。就算只有2个忠实的观众挺我，我也要继续朝着我的梦想前进。咦，又在镜头前面装模作样。我哪里装模作样了？你明明就从头到脚都在装。野三木头人，每天吵，烦不烦？累不累啊？哎，等一下，你是谁啊？对啊，你是谁啊？你们竟然分不出我是谁？给我看清楚！老大，你们这次又在吵什么？哎呦，还不都是黑皮尼斯，他每天打那个电动凶凶蹦蹦的，一直干扰我。哎，我才没有呢，倒是你才一天到晚在那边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爱岛拎的油条悠悠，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哦。你为什么都要丑化我？你本来就那么顶。你再说我就……怎么样？你咬我啊？第二代木头人，我当初让你们跟着我，是希望你们跟我一起开拓这片黑森林，让世界变得越来越冷漠、自私和沉迷。等一下，老大，你当初是说会让我成为100万订阅的 YouTuber， 让我可以赚大钱，我才跟着你的耶。你也是说要把我成为打败天下无敌手的电竞高手，所以我才会跟着你的。你们以为我在骗你们？你们动动脑，想一想，这个黑森林的主人西夏狼，只要全世界都变成森林，没人的权利比我大。但老大，那有什么用啊？你们动动脑，想一想，只要全世界都在我的手下，1、2、3，全都变成木头人，1、2、3，全都变成木头人，他们都会听你的话，他们都会把钱拿给你们花，1、2、3，全都变成木头人，再有人比我大。太帅了！没错，所以你们要跟我同心协力，在充满自私与沉迷的黑森林。好，你们先去外面把那个被我抓到的人带进来。是，老大。你们到底是谁？我家的当当在哪里？你想知道当当在哪里吗？谁？是谁在讲话？我是陪你女儿当当玩躲猫猫的老板，也就是你们常说的森林怪物。我就是千奇百怪，有时候是老板，有时候是小孩。我爱变怎样就变成那样，我可以变成你，也可以变成我，我就是。
身旁。你心里的欲望，我了若指掌。黑暗森林里有解放，世界是个游乐场，都在我的手上。尽情幻变，寻找方向，我是千奇百怪。我是千奇百怪。世界越富贵，你越爱，写着就会过来。你的最爱，千奇百怪。我跟你说，任何人只要进到黑森林，我都会把他们变成木头人。等黑森林越来越大，占满整个地球，我就可以统治整个世界。千奇百怪，你不能用自己的私心操控世界，你这个想法是不对的。我才懒得管他什么对不对呢。你们两个在。去森林把当当抓过来，说他的妈妈很想他。是，老大。不可以，有什么不可以的？只要能达到我的目的，不管用什么手段，我都不在乎。我要把你变成没有心的木头人。1、2、3，永远都是个木头人。当当，你要考100分。当当，你要当律师。当当，你要考100分。当当，你要当律师。木头人，走。哎，木头人，来，扶我下去。木头人，走。我妈妈到底在哪里呀？当当别急，我们耐心找。先在这边休息一下好了。嘿，泰格，你盾牌好厉害！当然啦，神奇装备是我们家的宝物哦。除了竹枝盾，另外还有顶牙头盔、爬藤靴、九重护心镜和红木腰带。只要穿上全套装备，无论遇上哪一种坏蛋，我们都可以打败他。酷哎！哎，为什么竹枝盾旁边有个把手啊？能不能借我拿看看？哎呀，又不是玩具，不能随便借人啦。不要那么小气嘛！找到了！哈哈，我们的老大千奇百怪下令，要我们把你当当抓起来。你的妈妈可是很想你的哦。嘿嘿，小的们，站！你们不要过来！不用害怕，小朋友，我们又不会对你怎样。你不要害怕，不要害怕，我带你去个神秘的地方。你不用烦恼，不用烦恼，只要打怪耍宝，你开心就好。不要害怕，不要害怕，只要做你喜欢的事就好。你不用烦恼，不用烦恼，可以拍片、点赞、订阅、赚到宝。只要你 happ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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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appy， 妈妈妈妈我是电脑的。只要你 happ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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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appy， 做喜欢的事就没烦恼。
你们对当当做了什么？不是我们，这是我们老大千奇百怪伟大的魔法。可恶！你们把当当变回来！过关了 ，happy 啦！当当，你不要乱跑！当当，哦，现在该怎么办啊？小朋友，你怎么一个人在这里呢？不要管我，爸爸。泰格，你不会是千奇百怪故意变成我儿子的样子吧？说出我们家的通关密语：喵喵喵，喵喵喵，喵喵喵喵喵喵喵。爸爸，儿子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我刚刚遇到千奇百怪的手下，他们抓走了我的朋友，我却救不了他。来，抬头挺胸。泰格，你放弃了吗？说出我们家的名言：只要有信心，一起合作就能获得胜利。你看，我把碾压头盔、九球护心镜，还有红木腰带都带出来了。可是我们好像没有可以攻击的装备耶，要怎么打败敌人？传说中还有一把千奇百怪最害怕的海带剑，能斩断一切自私跟沉迷。我有信心，一定可以找到这把海带剑，打败千奇百怪。你先拿这些真实装备去救当当，我呢穿光速爬藤靴去找海带剑。我救完当当就去找你会合。好，出发！不管面前多困难，不要忧愁，做好完全的准备，就不再胆怯。相信事不一定都顺利，要有耐心，做一步又一步的前进，目标正在靠近。星星一路带着我前进，我要向全世界说，我可以，不怕困难，充满力气，信心带着盼望和勇气，没有做不到的事情，我可以，信心地能获得胜利。我可以。当当，你要考100分；当当，你要当律师；当当，你要赚大钱；当当的妈妈，你要考100分；当当，你要当律师。我是来救你的，当当，快走！走开！我要我们家当当变成世界级的大老板，你不要阻碍我。怎么办？他已经被变成千奇百怪的木头人了。哎，对了，可以用9球护心镜。嘿，当当妈妈，我怎么在这里？啊，老虎！我是猫啦。嘘，我是当当的朋友泰格，你被千奇百怪变成木头人了。对，我想起来了，但是为什么我变回来了呢？这个9球护心镜有神奇的力量，可以让人找回正直的心，恢复理智。大家看，我们家跑进了小偷。什么小偷？只是一只小猫咪而已。当当，你快过来妈妈这边。不要靠近！你们2个，快放开当当！哎，你别烦恼了啦，你们很快就会变得跟他一样了。当当，停下来，我们快回家。不要管我，我要玩手机。这里很危险，我们一定要快点离开。不要管我啦，你走开！
些什么，分不清是快乐还是冷漠。妈妈的脸为何流着泪？妈妈为什么伤悲？难道是我做了什么？好像有什么在拉扯着我。妈妈的泪正在担心我，正在融化着什么？我不想停下来，我应该停下来，到底该怎么做？谁来帮我？他叫我继续玩，妈妈说停下来，害怕的我该怎么做？不要害怕，请不要害怕，在我灵魂中你可以安稳，不论你变成了什么样子，我都不会放弃在你的左右。放下手机，拉近距离，敞开你心就会有转机。要记得珍惜着爱你的人，不要伤害你爱的人。原来我只在意自己开不开心，都没有想到会让妈妈担心。妈妈，对不起。没事就好，没事就好。看来九重护心镜发挥效用，让刚刚恢复理智了。什么？老大的魔咒被破解了？可恶！哎，哇，怎么哭成这样啊？可恶，这真的是太感人了。我也好想我妈妈。不要这样了，你这样，你就这样让我好想我的爸爸。你们赶快回家吧，家人一定很担心。我们的家人都被千奇百怪变成木头人了。我们真的不应该相信他。可恶的千奇百怪！你们可以告诉我他在哪里吗？我要打败他，让所有人都复活。给我出去！这两个小东西竟然敢出卖我！小心，是千奇百怪！你们竟然打败了我的手下，看我把你们变成没有心的木头人！1、2、3，永远都是木头人！小心！哎呀，好厉害的盾牌，竟然可以弹开我的魔法！我看你们挡到什么时候？分身术！怎么办啊，泰哥？组织队能弹开这么多东西吗？有了，只要举起顶牙盔，就有全方位保护，能抵挡四面八方的攻击。 1、2、3，木头人！这个红色的是什么？我的魔法怎么没效果了？耶，成功了！我们快走吧。我们也想走，可是已经腿软走不动了。来，只要带上这条红木腰带，就能调整最佳状态，腿就能有力气。嘿，太走路了，我们快走吧。1、2、3，木头人！可恶！木头人！你们以为你们在玩红绿灯啊？红绿灯！我一定要把你们变成木头人！哈！红灯！呀！绿灯！木头人！红灯！
到我们了，休息一下吧。泰格，爸，有找到海带剑吗？还没有，但我担心你们会遇到千奇百怪，就先赶过来看看。我们刚刚才……你们不要跑！这是千奇百怪的声音，他追过来了，怎么办？我们快逃！好，烈，你们这是在做什么？这是我们刚刚逃离千奇百怪的方法。大家不要害怕，我们不能只顾自己逃跑，因为千奇百怪一定会去危害其他人。千奇百怪那么厉害，我们有什么办法对付他？我们有神奇装备，不用担心。我们真的做得到吗？当当，我们家有一句名言：只要有信心，一起合作就能获得胜利。来，大家各自拿一件装备。我们要一起合作，打败千奇百怪。追上你们了！当当，不要怕，要有信心。神奇战队，看我的厉害！你们要跟上我啊！你穿的是光速爬藤靴，可以在危险中行动自如，我们跟不上啊！这招对巨大的我没效了，看你可以撑多久！我快撑不住了，怎么办？快点，我们一起把装备穿在当当身上。哇！我觉得我全身充满了力量，看招，千奇百怪！这不可能！这小女孩哪来的力量？不可能！嘿！啊！竹之伞，怎么不见了？在哪里？在哪里呢？泰格，我们只能被动防守，怎么样才可以攻击啊？我也不知道哎。当当，妈妈相信你可以的，你要有信心。妈妈跟你一起面对千奇百怪。我们也一起。只要有信心，一起合作，就能获得胜利。终于放弃躲藏，要投降了吗？才不会投降！千奇百怪，我要打败你！用什么打败我？你连武器都没有！我们有信心。看我打扁你们！好痛啊！就是海带剑，为什么会在你手上？原来海带剑就藏在竹之盾里面，真正有信心的人才能拔出来。有海带剑就可以打败千奇百怪了。当当，你可以的，相信你身上的神奇装备。我们一起上吧！神奇装备，戴上头盔，穿上光靴，打起腰带，虽然敌人四方来，配上护心镜，拿起盾牌，挥动宝剑，什么我都能打败。保护你所
一点点自私和沉迷，我就会再次出现。耶！我们赢了！天哪！原来人心的自私和沉迷会吸引这种可怕的怪物。现在知道了，我们每个人都要穿上神奇装备，就不用再怕千奇百怪了。不管面前多困难，不要忧愁，做好完全的准备。